殿下，这便是拍卖会的会场了。楚城主，请随我上二楼，已为您留好位置。嗯，尔等好好招待这位公子，不可怠慢。城主放心，奴婢和妹妹都是懂事之人，今日一定让公子尽兴而归。不必了，我是来拍卖会捡漏的，不近女色。可是服务已经包含在门票中喽，公子真的不需要吗？一点小钱罢了，两位姑娘不必放在心上，你们去忙吧，不必管我。我懂了，公子不喜欢女人，那需不需要奴婢帮您找几个年轻帅气的精壮小伙？我真的是来卖东西的，你们为什么会想到奇奇怪怪的地方去啊？上届的人思想都很不对劲啊，喂。开个玩笑，拍卖会即将开始，公子若是有喜欢的拍品，可吩咐小蝶叫价。知道了。既对钱财无感，又不近女色，可为什么又要买那种衣服呢？哼，林玄啊林玄，你真是让我越来越好奇呢，忍不住想把你扒开看看，到底隐藏了什么秘密。各位来宾，久等了，云顶商会拍卖会现在开始。这第一件拍品乃早年炼器大师临终绝品，经由本商会供奉鉴定，品阶为仙阶上品。哇，这玉佩的成色真是不错。起拍价50万灵石，单次加价不得低于10000灵石。上来就搞这么重量级，看来这场拍卖会来值了。51万，55万，60万，95万，跟100万，130万。小爷还就不信了，这种小地方有人比本少爷还富。140万，150。少爷收手吧，别跟了，那对面叫价的乃是官家。这家伙真是不长眼，敢跟本城主的客人抢东西。200万，成交。城主，这是你买到的宝贝，请过目。东西放下，下去吧。是。楚城主，在下是想自己竞价，怎么能让您破费呢？殿下不必客气，一点小钱而已。你若是喜欢，别说这些拍品，就算是整个拍卖行，我也能全部送给殿下。哈哈，正所谓拿人手短，吃人嘴软。虽说楚城主你是个好人，但欠别人太多总归不好。好人？已经开始上钩了吗？真让人期待呢。再说了，我是缺钱的人嘛，看上什么买就是了，反正我师父有的是钱。师父欠一欠又有什么关系呢？反正都是自家人。这我们还怎么喊价啊？就是，谁能叫得过官家？毕竟花衙门的钱不心疼。怎么了？继续拍啊。看大人如此阔绰，都不敢叫价了吧？我看他们是被楚城主的豪气给镇住了。让一让，解惑一下，解惑解惑。这位大人，本场拍卖会中有我急需之物，能否给我一个竞价的机会？啊，我没给你们竞价的机会吗？也没说不让大家叫价呀。这样吧，后面我保证自己喊，不让楚城主开口了，也不会花他的钱。这还差不多，不然每次你身边哪位都来掺和一脚，今天我们这些没背景的谁也别想卖东西了。大人，您是不知道，我爹死得早，是俺娘一个人将我们亲兄弟抚养长大的，如今他患上不治之症，唯有本场拍卖会中的拍品能治啊。请大人给我个机会，好让我拍得宝贝回去救我娘。拍卖本就是价高者得，从现在起大家公平竞争，只要你们出价够高，宝物自然也能是你们的。既然公子这样说了，想来城主也是认同的，那么接下来的拍卖大家就各凭钱包了。各位大人，下件宝物即将登场，请各位准备好自己的数目牌，开始竞价。为增加拍卖会的趣味性，只有拍下这件宝贝的大人才能目睹其真容。起拍价150万。200万。250万。
260万。300万。310万。400万。410万。500万。看楚名神医多事由，一手逆天医术纵横天下。别瞎说，我可是衣服挂起当武道，七大国术样样精通，不信那就来看看。关注我，看更多精彩。游戏程序遭受到恶意代码的破坏，部分功能现已受损，玩家现在将作为游戏大 BOSS 勇夺头，开始新的冒险。啊！这都是些什么呀？退出！我要退出游戏！我怎么这么倒霉啊？怎么办？秦羽，当年留你一条命，你在大荒苟且偷生不可，非要来自取灭亡。赵天、李清河，侵占血场，今日必将让你二人血债血偿。秦羽，你的尸魂，不可能！他明明已经筋脉尽碎，成为废人，怎么会？那我真正的让你来吧。